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黑，给大家说个消息，我从俄罗斯回中国了，车子留在了俄罗斯。我在俄罗斯生病了得有5、6天，咳嗽一直非常急促，都喘不过气来那种。吃了他们俄罗斯的药呢，一点没有任何效果。我把我们带过去的药呢，也没有效果。后来来到广西这边拍了个 CT， 抽了点血，最后是急性支气管炎，医生又给开了点药，又给输了点液，然后希望能够尽快好吧。到现在为止第8天了，还是没有好。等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回俄罗斯了，把车就直接开回中国，等待明年再继续出发吧。今年就不继续挑战了，身体不行，车子不行，啥都不行了，啥都搞坏了，身体也搞坏了。小仔陪我一块儿过来的，没有别的事情，就发这个视频给大家报一个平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俄罗斯见吧，拜拜。